家好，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的书本是《咳嗽小猪》。小猪波波飞觉得嗓子眼痒痒的，像钻进了一条看不见的小虫。他使劲咳，想把看不见的小虫咳出来。咳咳，波波飞咳嗽的声音很大，而且连续好几声。妈妈惊慌地走进屋，她伸手摸摸波波飞的脑门，还好不烫。波波飞转了转小眼珠，又咳了几声，然后冲妈妈挤出一个小猪特有的笑。妈妈像变戏法一样变出一个黑红色的药瓶，拿起一个小勺，把药瓶里粘稠的药喂给小猪。波波飞尝了尝，哇，是枇杷糖浆！波波飞咳嗽几声就能换来糖浆，波波飞好开心。过了一会儿，波波飞又努力让自己咳嗽起来。这回妈妈拿的不是枇杷糖浆，是什么？你无论如何都猜不到，是一个大梨。好甜的一个雪花梨，妈妈一片一片喂给小猪吃，边喂边说：大梨好，大梨棒，大梨赛过咳嗽糖浆。我家小猪吃一个，嗓子眼再也不往关。波波飞点点头，告诉妈妈大梨好吃极了，自己的咳嗽好像也好了。妈妈高兴地离开波波飞，她刚一走开，波波飞就偷偷地乐起来。哈，咳嗽真好，有甜甜的糖浆喝，有大大的雪梨花吃。不行，我还得咳，使劲咳。波波飞咳了几声，不响亮。他吸一口凉气，又咳了一声。紧接着，波波飞开始一阵咳的咳嗽，咳得他捂着肚子弯下了腰。妈妈被波波飞的咳嗽泡吓住了，她这回再也没变戏法，而是抱起波波飞往门外处走。去干啥？波波飞问妈妈。上医院把针打。哇的一声，波波，哇的一声，波波飞哭了起来。他觉得屁股上已经开始疼了。啄木鸟医生针头凉凉的，闪着白光，正扎向自己的屁股。波波飞好后悔哟，只是已经来不及了。哎，怪谁呢？谁叫自己没完没了的咳嗽呢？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在生活中不能欺骗他人。谢谢。